对啊，金话，你看现在的话呢，游乐设施还有公共场合，他们都努力让大家的话呢，尽量减少被感染的机会。那可是国外的，如果你是参加旅行团，现在当然不行了啦。可是之前的时候，是不是就有一些人他们就隐匿了？先前就有一个很不幸的消息是，这个奥捷团的领队他不幸确诊之后罹患肺炎病逝，而他同一团的游客传出你明明有症状，但是你却不说。在居家隔离的时候，他们有通报有咳嗽的情况，在2号的时候已经确诊了。现在指挥中心就要查他是不是故意不说，如果确定是真的话，会罚20到100万元。旅游奥地利、捷克，从3月5号到14号，总共10天。3月14号就刚刚说有症状嘛，但是30号才去就诊。是刻意隐匿不报吗？奥捷团其中一名旅客按338，居家隔离期间就有呼吸道症状，面对关怀人员天天来电，却都没有主动回报，直到解除隔离回诊看心脏问题，医师问诊后裁剪才确诊。那这当然就要请这个地方卫生局再去调查，他到底这个部分有没有说明的部分，到底有没有什么异状了哈。目前卫生局正在调查是否涉及隐匿病况，一旦属实，可根据传染病防治法开罚20万到100万罚锾。好，急防填写完成。整理目前境外移入的确诊案例，奥捷团目前已经累计5人确诊，其中包括染疫身亡的40多岁男领队。土耳其旅行团总人数15人，13人确诊，比例将近87%。全团32人的埃及团目前有10人确诊，其中1名是接触者，还有8位台湾人去美国自由行，4人确诊。再摊开这些旅行团的确诊时间点，几乎都落在3月15到25号之间。土耳其团从3月15到18号，每天都有2到4人确诊；埃及团从15号开始，几乎每天都有1人确诊。奥捷团则是16到19号陆续传出确诊案例，而美国自由行中标的4人，分别从18到22号确诊新冠肺炎。这些旅行团的确诊者年龄50岁以上的人居多，但专家认为，除了年龄，本身健康状况影响更大。我们知道体重比较重的时候，也是心肺功能是比较差的。体重较重或是有慢性病，甚至是癌症病史的，因为健康状况比较不稳定、免疫力差，都可能是染疫关键。做好防护措施才是真正的救命仙丹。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刚看到的是奥捷团的群聚感染，可是要请教向我的是，现在高级社区是不是人人自危？不止女保全，又增加了一个感染者，对不对？没错。现在的话呢，那个高级社区的女保全确诊以后呢，今天传出了跟她接触的人呢，她是跟她一起讨论团购的。现在的话呢，是确定女保全传染给了1个人哦。那这个高级社区的话呢，扩大匡列了37个人哦。女保全接触者呢，都已经接受筛检，有医生就担忧了，高级社区会不会成为了防疫破口？案336这名女保全没有出国史却被传染，怀疑可能是被社区从国外回来的住户给感染。疾管中心匡列了女保全的5位家人，还有7位她的同事。另外，居民们也都透过监视器要来追查有没有感染疑虑。除非是女保全身边家人有接触或旅游史，否则最大可能就是她任职社区出现感染源。现阶段，我国海外回台人数进行居家检疫约有4.6万人，比最高峰3月底5.5万人少很多。明明早在之前，民众回台都得居家检疫，却有保全被感染。4月1号起，社区扩大针对嗅觉、味觉异常者，没有旅游史都要筛检。胸腔科医师苏一峰 po 文认为，高级社区里出现无旅游史保全确诊并不意外。这类社区海外归国海归最多，有学者呼吁确诊者社区应该抽样筛检。台大医师也认为，广筛确诊社区能堵疫情破口。对这个社区呢，如果有一个确定感染的，那今天这个所有的接触者，我们是朝这个方向，用一个同心圆一样，慢慢去把这个筛检往外扩呢，那这个就会进一步巩固我们现在防疫的成果。有确诊者社区建议广筛，那其他海外有居家检疫社区，若超过100人，会需要吗？前是应该是还不至于以一个人数来当标准的话，那现在这个台北跟新北的这么多的社区的话，我们可能筛出来的这个
比例是相当低的哈。专家认为，对抗疫情还有4个关键，想让民众群体免疫，但得让台湾1150万人染疫，代价太大。而疫苗研发时间长，不确定性高，药物虽然有60多种有帮助，但也无法完全抑制。最实际可行的还是筛检，因为台湾只有零星社区感染，入境隔离有疑虑也筛检算严格。现在像社区女保全这类感染源不明的本土案例，赶紧追踪匡列接触者最重要。TVBS 新闻徐梦杰、林瑞台北报道。对啊，你看一下这位女保全呢，她其实是没有出国史的。那现在的话，感染源也还不明，那是不是有一些症状可以帮助大家来了解一下？如果你没有这些的话，你怎么判断？对，像先前就是说有5大症状啦，比方说你是有出国史的，你有发烧、有呼吸道的相关的症状，有肺炎、咳嗽啊，这些医生可能都会特别留意一下，甚至是向上通报。可是现在临床上面越来越多案例了，像是有患者说出现嗅觉、味觉失灵、尝不出味道，甚至不少人也有腹泻的情况。在美国还有脑病变的案例，所以说现在症状越来越难区别，所以医生就在问说，现在没有出国史，要不要从他的接触史和职业别多多提高警觉呢？有些只是那个口述，听那个病人口述，没有真正的去追究说他是不是真的没有症状，因为有的时候新冠病毒的症状不明显，他可能只是头痛倦怠而已。国内越来越多确诊者从发病初期到确诊时间越拖越长，很大原因是因为和新冠肺炎典型症状差很大。像本土个案335，50多岁男性，曾因腹泻不适，一开始误以为是肠胃炎，2度到诊所治疗，症状没缓解，在得知曾和确诊者接触之后，才被医院通报。除此之外，近期还出现不少确诊者丧失嗅觉味觉，在美国还出现有脑病病患者。有的时候跟那个一般感冒后其他的那个精神不好的情形是有的时候很难分辨的。感染非常严重失控，尤其是在有潜在疾病的人，病毒可能会全身乱跑。包括会跑到脑部的可能性是有的。病症改变，有时就连医师也很难判定，以致延后通报。除了案338奥捷团男团员隔离结束，离发病隔19天才确诊，发病距离确诊日长的还有案33650多岁社区女保全，发病到确诊拖了16天；301 30多岁男子则是长达24天；案268工作室老板也是拖了近1个月后才被诊断出感染新冠肺炎。最重要的可能还是说你有没有接触史。还有要注意的是，你是不是有那个潜在风险的一个特殊的行业？无论是确诊者拖延就医，还是非典型症状让个案很难拿捏病况，都可能成为破口。如今无出国史、无症状患者评出，除了可依接触史和职业别来做自行判断，若病况久久没缓解，还是赶紧就医，别耽误治疗黄金期。TVBS 新闻尹德永宣彤台北报道。好，回到新闻大白话，带您来看现在即时的嘉义阿里山，今天人到底有多多？其实各大风景区呢都涌入了很多人潮，阿里山的火车就是想到了这一点，做起了防疫。从昨天开始呢，上车都要戴口罩，不过却有乘客没有戴口罩，没有办法防疫，就不好意思啦，只能下车退票。而垦丁的大街上也是涌入人潮，甚至警方还要出动大声公，要大家保持好1米以上的社交距离。阿里山樱花季清明连假吸引不少游客上山赏花。昨天进来的人潮有3000多人哈，基本上目前花季到4月15，但是到4月底仍然还有一些樱花可以观赏啊。不少游客选择搭小火车，不过从4月2号起，没戴口罩都无法上车。额温37.5度，在经耳温量测达38度者也拒绝搭载。除了阿里山神木车站有10位旅客因为没戴口罩而办理退票之外，其他旅客都很配合，也没有发现旅客发烧的状况。清晨5点多，阿里山小火车满载250名游客要上祝山观日出，却遇到闯入铁轨的小动物，它一点也不怕人，没多久就跨越围篱跑掉了。专家从它的喉部跟上颈特征研判，应该是台湾长鬃山羊才对。新冠肺炎疫情严重，烦请各位民众在室外
保持社交距离1公尺。清明连假晚间的垦丁大街涌入大批观光人潮，担心变成防疫破口。恒春警方街头广播提醒游客保持社交安全距离。眼见这距离难保持，有的游客戴上了口罩，也有人似乎充耳未闻，完全没在怕的。警方频频叮咛，则是有人好奇张望。室外1公尺以上，保持室外1公尺以上的社交安全距离。垦丁5星饭店连假前3天都开红盘，订房率近满房，核心地区的民宿住宿率平均也有50%。面对一波又一波的人潮，警方只能不断提醒，要大家保持距离，以策安全。TVBS 新闻季建亨、叶凤达南部报道。